天下纷争，终究还是没逃过合久必分，分久必合的宿命论。1月28日，根据新华财经报道，三大资产管理公司中国信达、东方资产和长城资产将会划至中投公司，加上之前中国华融划入中信集团，已更名为中国中信金融资产。至此，中国四大资产管理公司在独立出来20多年后，又重新被合并了。我们资产管理公司是在1999年经国务院批准成立的。当时受到亚洲金融危机的波及，国有银行以及国有企业的不良资产直接暴增，为了化解金融风险，于是就设立了资产管理公司。就拿这四大资产管理公司来说，设立之初各自承接的对象也不同。东方资产成立于1999年10月，对应接收中国银行的不良资产；中国信达成立于1999年4月，对应接收中国建设银行和国家开发银行的不良资产；中国华融成立于1999年11月，对应接收中国工商银行的不良资产；长城资产也是成立于1999年11月，对应接收中国农业银行的不良资产。细心的同学应该能发现，这四大资产管理公司对应的恰恰就是四大行，说白了就是把不良资产从国有银行里剥离出来，让国有银行可以轻装上阵。事实上也的确如此，在2023年中国500强企业高峰论坛上，四大行有3个排进中国企业500强的 Top 10，剩下的中国银行也排到了第14名。那么如何来理解资产管理公司的业务呢？举个例子，一个企业欠了银行100万，现在没钱还了，对于银行来说这就是坏账，于是银行就把100万的坏账打个折，比如3折5折，然后打包给资产管理公司。这样一来，银行的坏账就被剥离出去了，企业和银行的债务关系就变成了企业和资产管理公司的债务关系。细心的同学可能会说，既然可以打折包给资产管理公司，为何不能自己打折去收回？个人的理解就是里面涉及到责任问题，谁来签字，谁来承担责任？银行的合规是抓得很严的，谁都不愿意当这个冤大头。从市场角度来看，银行以合法合规的方式处理了不良资产，而资产管理公司也合法合规的从银行买到优质的资产，债务人同样享受到了一定程度的减免优惠。如此一来，银行从泥潭里走出来了，债务人还款压力减少了，资产管理公司也赚到钱了。所以你看，可能你以为的不良债务本身就是不良，怎么还能赚钱呢？其实业务逻辑就是上面说的。当然了，上面举的例子只是一个方面，是为了方便大家理解。对于不良资产的处置，实际上有很多种形式，比如还可以2次出售、企业重组、债转股等等。按照财政部1993年颁布的金融保险企业财务制度规定，贷款划分为正常、逾期、呆滞、呆账4种类型，后3种合称为不良贷款，在我国简称1逾2呆。逾期贷款是指逾期未还的贷款，只要超过1天即为逾期。呆滞是指逾期2年或虽未满2年但经营停止、项目下马的贷款。呆账是指按照财政部有关规定确定已无法收回，需要冲销呆账准备金的贷款。不良资产是一个比较特殊的行业，通常是因为经济下行，银行的不良率抬高，所以处置不良资产行业就会火爆。从时间上看，1999年到2004年属于政策性业务阶段。成立的四大不良资产管理公司，就是为了处理和消化来自四大国有银行的不良贷款。到了2004年，开始转型商业化，不良资产管理公司从四大行扩及股份制商业银行和城商行。从2010年，就是全面商业化阶段，开始涉足非金融企业，业务也扩至期货、公募基金、金融租赁等领域。从分类来看，除了四大资产管理公司之外，也有地方资产管理公司，有省级资产管理公司和地市级资产管理公司，他们只能从事本区域内的不良资产处置。此外，还有民营资产管理公司，比较知名的有鼎一、九银、九信、东方成安、橡树资本等。这里着重讲一下地方资产管理公司。都说现在各行各业都过得水深火热，这话不假，但是强者从不抱怨环境，地方资产管理公司就是这种。银行的对公不良规模大，一般又有抵押物，因此主要被四大资产管理公司收购处理。21世纪报道披露，现在一级市场上对公不良资产爆出的少，而且价格一直在涨。银灯网披露的数据显示，去年3季度单户对公业务的平均折扣率为 77%， 较上一季度提高了 24.2%。为了抢夺对公不良资产，一些地方就把所属区域内的，比如几十个亿的不良资产，先给到自己所属的政府平台，然后再进行下一步操作，比如收购、
折现或者打包再出售。其实也能理解，肥水不流外人田嘛。现在地方资产管理公司另一个亮点就是盯上了个贷不良资产。2021年1月，中国银保监会办公厅发布关于开展不良贷款转让试点工作的通知，批量个人不良贷款可以试点转让。从银灯网公布的数据来看，2021年不良贷款转让从零开始，一季度规模仅有 0.5 亿元成交。到了2023年前3季度，挂牌的个贷不良超过400亿，其中消费贷累计挂牌规模达到206亿元，占比 50.43%。如今，地方资产管理公司已经成为批量个人不良贷款处置的主力军。银灯网数据还显示，2023年2季度批量个人业务的受让方中，地方资产管理公司占比达到 98.9%。不过，跟对公不良比起来，个贷不良的风险高，成本高，且利润较低。我看到有记者报道说，地方资产管理公司虽然拿得多，但不是那么痛快。最后回归到主题，4大资产管理公司纷纷被合并，其实透露了一个很明显的信息：加强金融监管。设立之初，他们的大股东均为财政部。现在3家并入中投，1家并入中信集团，而中投和中信都是国务院控股的。之前给大家解读过5年一次的金融会议，会议首提金融强国，其中还提到做优做强国有金融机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其实是符合政策走向的。此外，也是为了防范金融风险，比如华融过去这些年快速扩张，2017年创下220亿的净利润，但是在2020年、2022年都陷入亏损。原因为何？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房地产不良债权比重太高了。到了2020年底，4大不良资产管理公司的母公司仅在重组类业务中购买债务人为房地产企业的不良债权余额已接近4500亿元。看到中信建投在2021年年底报道里称，信达、华融、东方和长城母公司债务人为房地产企业的重组类不良贷款分别约为886.75亿元、1923.72亿元、994.3亿元和654.02亿元，占比均在 50% 左右。现在合并到中信、中投，借助更庞大的平台，是更容易实现改革和化险。以前你看这个市场是剥离出来，讲垂直，讲细分。而现在呢，30年河东，30年河西，果然还是没能逃过分久必合的宿命了。这样看的话，接下来金融机构重新合并会越来越多，毕竟这样稳定性变强了，可以降低系统性风险。我是堂主，这期就讲到这，我们下期再见。